腰肌啊，姐妹们！还要吹气球溜，溜，等会儿，看这个大风嘎风吹，玩玩一下。有了，这全都是鸡胸肉。哇，好嫩，好多汁啊！给，拿一边吃去吧。妈妈，剩下一块鸡胸肉也留给我。好。你最喜欢吃的就是肉了，俺一天能吃3顿，早上、中午、晚上我都是吃肉。你放屁了！俺吃肉最好了。我给我放到盘里。这一块留给我儿子。放盘里。这盘也可以吗？啊，放盘里面。你看看这肥肥大大的肉。你看看这大肉。你绝对是有表演型人格，郭源。妈妈，你为啥只想拍这片娃故事说叫姐妹们先吃？为啥你娃这长时间不给姐妹吃了？让姐妹们看我吃。我跟他就讲，让姐妹们先吃。姐妹们现在不饿。